不敢相信，这居然是真的景色！大家看一下，瀑布下面出现了几道彩虹，下面的水又像是一块玉一样。然后再看上面这条瀑布，太漂亮了！自驾到贵州铜仁第14天，我们即将要离开市区，前往江口县。在那之前，我们准备把铜仁市区附近最后压轴的一处景点给逛一下。这里啊，也是铜仁除了梵净山以外最热门的景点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七哥。我们现在还是在贵州铜仁，大家看我们身后的景色，是不是像假的一样？这个背景，我们现在呢是来到了铜仁的铜仁大峡谷。大家看，这里应该是我们来的最后的几个景点之一了，压轴的在铜仁。这段时间大家一直叫我们来，为什么不来呢？因为最好的要放在最后面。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峡谷，还有瀑布，这水也是绿色的，太美了。我们再往前走，大概1点几公里就到了铜仁大峡谷的天生桥景区。为什么要从这边进入大峡谷呢？因为这里距离市区比较近，而且从这里进还可以乘船一直游到大峡谷上面。继续走，就差一点点就到游客中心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景区的停车场，前面就是入口了。这个铜仁大峡谷呢，其实是有2个入口，一个在松桃那边，一个在铜仁帝江这边。然后从这边进的话，它是坐船的方式；从松桃那边进的话，好像就是步行走到峡谷里面去看一下。我们今天呢，2种方式都要，先坐船，再到峡谷里面去看。现在直接从这个入口进去乘船，确实不错啊，朋友们，看，好绿啊，好漂亮啊！今天是晴天，这几天，也算是这个来的时间段比较好吧。不过它下雨，峡谷里面有不一样的美。下雨之后它就起雾，就鲜鲜的那种感觉。底下这里还有几个水池、莲花池，然后里面都是小金鱼、小鲤鱼。我们的船在这里，看，这就是我们待会要坐的船。我们已经坐上船了，大家看，好凉快啊！这个景色太棒了。然后从这里呢到前面的大峡谷大概有10公里，需要半个小时左右。与普通的游玩方式相比，乘船游览的体验是完全不同的。你可以更加贴近山和水，吹着迎面而来的凉风，感受着大自然最美好的状态。这趟10公里的游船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瀑布，看到不同寓意、不同形状的山峰。大家看，我们后面就是瀑布了。刚刚在山顶上看到的瀑布，现在我们已经在它的底下，从这个角度再往上看。太棒了，太凉快了，哇！看，这瀑布就在我们的旁边，前面那个太阳光把瀑布照的都发亮了，发光了。从天生桥出发，水面还是比较宽敞的，颜色也是碧绿的。但是因为雨季的缘故，越往上游走，河水会变得浑浊，峡谷也会越来越狭窄，景色更壮观。哇！现在我们到了一条非常漂亮的瀑布，大家看一下。冲下来，像一个裙摆，仙女的裙摆，它是银白色的，非常漂亮啊！10公里的游船听起来很远，实际上在看到码头后，还是有些意犹未尽。不过没事，坐船呢都是往返的，没看够的景色，回来我们再看。我们现在船开到了这里，往前再走就是那个铜仁大峡谷。我们要下船进行步行。这条河叫后洞河。我们现在已经来到了上游的区域，两边的山啊已经挨得很近了。再往上走，这个峡谷会更加的细，更加的窄。这个里边也是很多的瀑布，很多的溪流。因为铜仁这边还是那句话，水资源非常丰富，而且这些水都是非常清澈的。大家看到没有？清澈见底啊！非常干净的。其实在我们没来铜仁以前，我们所知的铜仁2个景点就是一个梵净山，一个就是铜仁大峡谷。所以这一次啊，就算是累一点，我们也要把这里逛完。铜仁大峡谷位于贵州铜仁市松桃县，接近贵州湖南交界地带。这里是典型的喀斯特地貌，千万年的地质构造才形成了这里独特的景观。峡谷细长，绵延10多公里，被称之为大地之缝。峡谷中的景色无疑是迷人的，这里的水非常干净，崖壁上的植物都在贪婪地汲取着。这里的负氧离子含量极高，夏天来到这里也不会觉得炎热，
是同仁绝佳的避暑胜地。好像大家说我们来到贵州以后，形容这里景色总是绿啊绿啊好绿，但是其实啊，绿就是生命之源。看到一些绿色的东西，其实你心情都会变得很好。绿色的水、绿色的草、绿色的树叶。来到这个城市，想要真正感受一下这里的山水，那同仁大峡谷应该算是不错的选择。一线天是景区里比较具有代表性的景观，两边的山峰近得像是要贴在一起，非常的狭窄。底下的溪流也在这里变了模样，在光线的照耀下，显现出犹如翡翠的色彩。而在一线天后的下一个景点，才算是把我们惊艳到了。我们在大峡谷里面见到了一个非常漂亮的景色，一道彩虹在山间，上面是有一个小瀑布，然后往下冲。大家看一下，在这个地方有一道彩虹，看到没有？前面还有一道、两道彩虹。如果在这个景区里有哪一幕让我们感觉不真实，那一定是现在。真的不敢相信，这居然是真的景色！大家看一下，瀑布下面出现了几道彩虹，下面的水又像是一块玉一样。然后再看上面这条瀑布，太漂亮了！而且我跟大家说，不是说每天过来都能看得到，它是可遇不可求的，要在每个晴天的中午，也就是现在这个时候才能看得到。真的是太漂亮了，好美啊，美得不真实啊！太美了，双彩虹，就在瀑布底下的双彩虹。再看一下上面的水，太棒了，朋友们，要美死了，要美哭了，太棒了，都舍不得走，一直在这里拍，走吧。过了彩虹瀑布以后，谷底的溪水变得更绿了。但是在看过刚刚那样惊艳的景色以后，好像再往前走看到的景点都无法让我们再动容了。过了这个情人谷之后呢，我们这个大峡谷的行程就算是即将结束了，因为我们还要原路返回去坐船回到天人桥景区。其实这里面的道路都是比较平缓的，原本我们会以为很费劲很费力，其实并不是啊，老人小孩我觉得都可以来，就是他们是悬崖栈道嘛，都是平平的，来回都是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原路返回去坐船，今天就先这样，拜拜。